在我的家乡，有这样一个故事。娘，儿子带您出去走走。好。做记号，您是回不了家的。娘，你也甭费那力气了，没用的，这家您是回不去了。娘这条老命死在哪里都可以，我是山高路远，娘怕你找不着回家的路啊。儿啊，天快黑了，走吧，娘怕天黑前你回不了家呀。娘，儿子不孝啊。娘，儿子，儿子带你回家了。